大家好，我是 DK， 欢迎收看 DK 全脑交易打造胜利方程式。今天应该蛮多会员心情应该还不错啦，会员的心情好，我的心情就好。哦，这个虽然红海红准没有填息完成啊，但是填一半往回走没有关系，大盘休息，这个期货的震荡非常的大哦。红海红准填息肩并肩，太阳能电池轮这档喷出，没有在这边，我中间再跟大家带。阳城正达、茂迪、康普、百德，我这两台重机很帅哦 ，DK 挑的图，肩并肩的把这一段短短的路把它骑完，填息不会很难。那红海红准今天一起填息哦，包括那个联电比较重要的，还有华票。华票这个殖利率都还不错哦，历年来 DK 的朋友持有不少，他每年领股息领的不错，但是在存了十几年哦，张数不少，我也恭喜他。这个联电殖利率高达 5% 多，配的也不少。好，这边有一个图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个不是薰衣草吧？不是北海道那个夏天的薰衣草，这太阳能板。那为什么放太阳能板？啊，昨天我也放太阳能板。上周五我也放太阳能板，今天是礼拜二，明天又要结算了。好，结算怎么样？结算对 DK 来讲不是什么太大重要的事情，你每周也在结算，不要常常拿那个来说嘴。分析师没有这么，不要一直把这个推给那个，推给这个，好不好？跟那个没有什么太大关系啦。DK 要强调这个。来，2317的红海，魔力红贴息，不急慢慢走啊。我这边是，我们就等一个魔力价啊。DK 来判断一下，这个资金簇涌的集中地大概就是这个近200元，市场会叫你进，不管是你周遭的朋友还是分析师还是市场上，你听到应该会蛮多人叫你说终于跌下来了，可以买了。说实在的，这几天今天跌大家很不习惯哦，兴致缺缺，虽然有4800多亿、1300亿左右贵买，好像大家不太爱看盘，可是其实你知道这个中小型股波涛汹涌啊，贵买指数也是红，等一下后面慢慢跟大家讲。这200元附近会有人叫你进，我说你要留意啊。什么意思？我早上讯息有发哦，这个不是什么神丹妙药啦，说什么看200哦来了你就买，我心里的价钱还是在190以下。我之前在新闻有提过啊，这个200元来回穿可能会是一阵子哈，会不会是除息完以后暂时不填息，慢慢在这边穿，我们再慢慢走，这个你要看。200元到这边来了，或许很多人会叫你进，可以啊，你买好有规划都可以，但是 DK 还不会心动，所以我常常跟大家说把视野放开来哈，就像这个太阳能的视野、电池的视野，好不好？慢慢的要跟后面讲。这贵买指数啊，今天是红的哦，加权4800多亿，贵买1326亿，有比较多，但是量能没有失控。之前 DK 有提醒大家，加权看到多少的时候，你风险要留意。以股票这么贵，台积电接近1000元，鸿海200多，7000亿，好吧，最少贵买要1600吧以上，好吧，接近。如果再没有的话，我认为这个盘中有人在控，然后后面控的温温的，谁控？就是那个钱很多的那个人。我们俗称主力，好不好？波段末端群魔乱舞，中小型股票乱奔，刻板印象真的好可怕，你在乱猜啊。我知道今天会有人讲这个东西，哇，这个中小型股票好可怕，涨得好凶哦，这个盘差不多要结束了。这个我听20年了，这十几年来哦，接近20年，我都真的觉得说这个自己吓自己啊，好像你乱猜狼来了有一天一定会中一样。股票有自己的路要走啊，产业有自己的多头，它有它自己的成长性要走啊。请问跟这个波段末端有什么关系，有什么逻辑？但是我知道市场总会有这种声音，因为没有涨到它的股票。好 ,2615 的万海，我今天很久没提了，跟大家提一下，因为今天航运股有比较弱一点哦，尤其这个万海。我这边写 ,6 月13啊已经除息了。除息后的空方操作有一点没有力气，到这边上来的时候我以为要挑战100，还记得 DK 前面去看影片复盘，我们说加油，放一张加油的图，走到时至今日这个月线破掉，
今天破掉，我说这边那时候画起来说这是你的风险区啦齁，这个量能这样子萎缩下来很像缓跌，你有航运股的你千万要留意。长荣、阳明、万海你都要留意，然后最强的转弱其他可能会跟着落下来。我说了嘛，除息以后如果我是大股东跟主力，我希望买什么价钱，当然是越来越便宜我才要捡回来嘛，因为除权息前我扔了嘛，或除权息后我扔了嘛，扔了我要买回来啊，买回来我通常会想要在什么价位，这个留给你思考，没有绝对，但通常会呈现一个这样，所以才会有这样的操作模式。市场这个不是我发明的，这市场上就有的，一直以来在券商都常在用除权息后的空方操作，这也留给你有航运股的人慢慢去追踪思考一下啦。好，今天这个节目跟 LINE 分享的股票齁，不畏言的流打出来齁，这凯玉最后有跌比较多，没有关系，涨很多当然要跌很多啊。达能、庆腾、美琪玛、丹锦、联合再生、华电网、同泰，今天 DK 的股票巴登锁五，巴登有一个是绿灯，绿灯那个也没有锁住，不方便跟大家讲，因为那个是生技股，量很少。我之前有提过66开头的很红，我知道市场上有人在做，我就不提。那今天亮灯锁没有锁碰灯啊，其他都红灯，好不好？我这边打出来大家看一下，这华电网尾盘没有涨那么多，百德涨大概一块，这个里面我打的这些啊，大家去打开来看看。这华电网我摆在这里一直都没有动。今天什么盘？大盘跌快200嘛。我这边写投资组合才是王道。为什么？在这种封面的盘啊，有封的盘啊，你如果没有一些股票来组合你，我不会带你买这么多，好吧？你也不要误会，什么分析师带你打那么多没有？但是我也不会带你单压重压一档。你考分析师投资学有教你重压吗？没有，他就告诉你投资组合，他告诉你贝塔值，他告诉你波动变异数，好不好？你去看看你的这个标准差，你要去衡量，不是你 all in 一档，你标准差都集中在很集中啊。这个今天大盘这样的风，你承受得住吗？你没有投资组合，你很难，你就是有一点类似赌徒啦，好不好？那心态我就不方便讲，你心里自己有数啦齁。我们今天来看百德。好，近期新高电机机械工具机 ,4563, 我5月23就有提出来跟大家说啦齁，这个大家可以去复盘看影片。今天有挑战 66.2, 我一样放在我的那个里面股票池里面不离开。我等一下后面要今天要带一点新的东西叫 DK525。为什么叫 525? 我终于要跟大家来报告这件事情。好吧，百德我怎么选出这些股票的，就 DK525 我们怎么捞的。来，这个明天后天这一周下来啦齁，我说接下来这一周我觉得工具机还没动完齁，电机机械甚至这四五开头的还有，庆腾也今天说涨停啦。诶，那个股票12.5、12.8进的。真的。好不好 ?3490 的单井太阳能。哦，原来都是轮着挡喷哦。我从来很少跟大家提单井，我怎么可以把会员的核心持股通通拿出来讲，我会被骂的。好吗？今天拿出来分享也不是怎么样，就告诉大家其实我太阳能一直有。我才告诉你不要有窠臼跟刻板印象，很多人有太阳能，这是太阳能相关概念啦，这边有写。好吗？也是设备仪器。虽然也许它不是，它也是光电啊。那也许不是纯太阳能，但是它跟太阳能有关系啊，所以这些东西就不能做吗？这个 DK 这几天讲这些啊的坚持打到很多市场的脸，不管是投资朋友还是分析师，如果你没有把握，你不要这么负面思考，我认真的。好，我们回到单井讲这只股票，其实是要告诉你这样痛苦吗？你看一下低阶成本就这附近，按表操课，你不可以在这里掉单欸。你可以在这里削减你的杠杆，但是你不可以随便把它卖完。
今天创新高42.1块，叫单井，还是这样的盘，盘面上很少人聊吧，尤其太阳能。来，我们来看这个太阳能跟电池，这会员今天大赚，好吧，大赚，没几天，十几万啊，骗你干嘛？你看看这边，我这边怎么写的？6月26号我就叫，这是我的扣讯，这可以复盘，可以检验的，我不怕你检验。你看看我的价格，你可以把影片定下来看，看得一清二楚。我什么时候叫你一笔单一次结束做完，我都用摸的推的。哦，如果股票做完的话，哎，茂迪我们一次下1000张，然后收工，我们就等它喷，有这么简单吗？有这么容易吗？哦，你看几份报告或听几个什么筹码进出，哦，那个主力有进，我们就这样摆着，我们就等赚钱，是这样哦。留给你思考，好不好？这个不要相信那些东西。康普今天开盘早上我还发扣讯，上礼拜五我说进场康普，目前有不错的成本。这是6月28号，这是6月26号，今天是7月2号，好不好？这边还有写，还有挂以身，我当然有买以身。对，可是你看我这边怎么写的这么细腻，怎么分配这些资金跟控管，这是不怕你看的，好吧？当然不会每次拿出来给你看，我只是要告诉大家，这茂迪怎么了？太阳能怎么了？太阳能得罪谁？我知道你们很不喜欢啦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但是 DK 不跟钱过不去啦，我们就会员就赚钱啦，对不对？那个百德662我放在那边给你捡，你可以卖啊，我又没有叫你不要卖，你干嘛要跟着我进出？你又没加会员，你怎么跟我进出？但是你看了，你可以拿过去规划，你也赚的不少欸，以盛也是哦。4739的康普，我说这爆出去不得了，我昨天还跟你提，我看不出来这是长空，我看不出来这里有你们讲的压力哦，我还买。做股票有那么简单吗？做股票那样，我看这过程，我黏着他，看他背后力道，跟踪他这么多久，模拟下单或真实下单不知道几次，你知道我可以感受他最新的脉动跟背后资金的流动，最真实的是我啊，你知道吗？不然我为什么敢较劲？我带会员的钱开玩笑，今天赚钱啊！我说我的股票只还抗跌，今天没有抗跌吗？有吧？我说这爆出去不得了哎！为什么？我昨天有讲啊，这出去我就有不错的成本，下来我输一点点，你最好打下来。我不是在跟市场喊话，我不跟主力过不去，我基本上跟主力站在一起。但是我要看得懂主力在干嘛，我不跟主力有什么挂钩跟什么交集，没有没有没有，主力就是很有钱的人， DK 身边有这么有钱的没有那么多，好不好？我想办法变有钱。好，3149的正达，而且讲正达就不讲广宇健汉跟以盛，我讲都跌，好不好？跌啦，正达涨啦，小跌嘛，走长远的路要让他休息啊。洪家军比较磨，他也有好的时候啊，前面没有好嘛，一胜是涨上去休息回来啊，你给他时间。今天电池没拉到他，昨天特斯拉晚上涨 6% 多嘛。正达我这边写休息才走得久，黑啊，啊 GIS 也黑啊，红准也黑，红准黑没关系啊，没填息没关系啊，息先配给你，我们让他慢慢来，慢慢来比较快，这句话给你想。好，我们接着进入 DK525 到底要讲什么。我今天先把这个，昨天到7月1号我只秀10档，好不好？你去看，我其实不止这10档，我只把这10档比较好一点或比较普通一点的我都拿出来跟你分享，好不好？你这股票你慢慢看，我没有要一档一档跟你讲，这是我的追踪，跟我进的日期，跟我买进的价格区间，跟到昨天的涨幅，今天有些涨幅更好，例如达能、庆腾、阳城、有威科还拉尾盘。拉尾盘为什么？不是跌吗？你知道主力就是很邪恶，最后一盘拉起来。明天要干嘛？拭目以待。好不好？五形态。DK525, 圆形底，神灯、闪电、汤匙左、汤匙右。五大形态，日周月九成捞出来，加上年月的均线。
经过我的火眼金睛过滤，建立好股票池。这个我今天第一次分享五形态两支柱，好吧，你先扫过一遍，这以后慢慢节目我都会把它带出来，让你看得清楚一点。先加入我的 LINE 小老鼠 DK 5258吧，成本以日周均线排列成准多头，推算控盘者成本，我看得出控盘者的成本，我推论得出来，你信不信？如果不信，这几天股票为什么会涨成这样？我在坚持什么？我不管指数，你没发现吗？我不跟你聊基本面跟技术面，你没发现吗？时间个股产生发动信号，立即建立持股规划，安全边际容错率。常常 DK 讲的，没有规划，没有退路，不准进场，就是指这件事情，好吧？加入五步骤，525嘛，来顺时针追踪观察注入逻辑、资金控管、易损比操作跟进场，这个留给你慢慢看，把影片定下来看，好不好？有机会，如果有机会办讲座呢，或是开直播，我可以把这讲得很细，甚至带实例给你看，这都有单子可以看的，好不好？这都有单子可以看的。好 ，DK 来了哈，那写一个 DK 来了是什么意思？15.6块我来了，联合再生，我说啊，前天我说啊，昨天还是上礼拜，昨天啊，破产嘛。赔钱嘛，不好嘛，你空啊，欸，你又可以开空欸，哇，今天锁了蛮多张的，2万多张，帽底锁1万多，盘中打开再锁回去，这代表什么？买气超强。你知道我框起来这什么地是什么意思吗？我在这里就开始看它了，没看到我规划线蓝蓝的画起来，散户买的，你确定？你知道主力跟大股东喜欢买什么价位吗？我真的会被他们抓走。也是把这些讲出来，不信你问巴菲特，这么烂，这个不是散户买的，散户气都气死了，要买什么？这一路跌走长空走这么久，没有人愿意多看一点，套的满手都是血，这卖掉去买 AI 的也很多，他们不愿意做，他们不涨了也不愿意看，这就是这里的刻板印象跟窠臼，好不好？涨停板。涨停板啊，账上就 20% 几天而已，没有黑让你买啊。啊，我不喜欢做，你又来了啊，你不要，你跟钱过不去，我也没办法。DK 是不跟钱过不去的，这个东西名字遮起来就叫股票。不要 ,DK 常跟朋友讲，朋友跟我讲，你以为的怎么会是你以为？那什么时候轮到我以为？今天量能出来。玩笑话归玩笑话，你要去想，我们下单次数这么多，我哪是看几份报告跟用了什么 K 棒画来画去，均线什么又怎样又怎样，跟扣底值我就可以怎么样？不用，这背后的钱就是真的，真枪实弹，好吧？ 15 块6我这边写，我来了，明年涨停我帮你算好了，16块就过了。啊，明天会涨停哦？没有，我猜的。我的期望值可以吗？我不是不造神，也不是什么神准不准，什么我有什么跟谁又怎样，没有，全部靠自己解读，好吧？如果你喜欢 DK 的节目，你留意我最近分享的东西，我的节目有很多钱，好吧？加入小老鼠 DK525， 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人在善导寺，我们就来看看善导寺附近的路人都在听什么歌吧。哎，同学同学，你现在耳机里听什么歌啊？我在听这个。哦，订阅理财周刊频道，我也很喜欢这个哎，太有 sense 了吧！拜拜拜拜。我们还能不能再见面？好。按赞、订阅、留言，跟我一起轻松理财。